书接上文，说这段奇案叫张文祥刺马，大概您不陌生吧？在旧社会电影也有，我小的时候我看过。我记得在审问官当中还有袁世凯，这根据什么时候出的，有没有这么回事还不清楚啊。另外呢，电视剧、小说也有，因此张文祥刺马的事并不陌生，但是其说不一，内容不太一样。咱们今儿个说的是实事求是啊，有些没根据的咱就不讲了。那么张文祥坐在堂口上，一五一十像唠家常一样，就把刺杀马新一的经过，为什么要杀他讲了一遍，大伙都静静的听着，记录的刷往下记录。要想弄清怎么回事，咱还得从死者马新一身上讲起。这马新一是山东菏泽人，字儿叫古山。马新一很有才学，家里也比较有钱，供着他读书，因此他高高得中了进士，榜下即用。皇上钦点，让他做了安徽省合肥县的县令，一出任就是7品官。合肥县是省城这个县官比一般的县官都重要。马新一不负皇恩，果然励精图治，有点政绩，官声甚好。无奈那个年月天下并不太平，长江流域是太平军，黄河流域是捻军，两大股起义军到处都在打仗，到处都在攻城占地，所以他这个知县当的不太平，有时候还得领兵打仗，文官挂武衔。在一次征战中，捻军攻破合肥县，好学妹把他逮着，他是弃印而逃。这事被皇上知道了，责怪他不能把城市守住你跑了论罪当斩，但念他有才华，官声也不错，给他个戴罪立功的机会。虽然官给革了职了，不是知县，还可以戴罪立功，可以剿匪。因此这马新一对起义军是恨之入骨背后发誓跟起义军长毛碾子是势不两立，有我3寸气在，必把他们斩尽杀绝。他家不是有钱吗？他八方筹措，弄了点钱，招了100多名乡勇，依然跟捻军双方战斗。他是转战南北也立过功，也吃过苦。没想到在一次战斗当中，被捻军把他生擒活拿，把他逮着了。捻军还说呢，就这小子叫马新一，他是咱们的死对头，把他五马分尸，把他点了天灯，把他抠了眼睛，剥了他的皮，这个狗官。马新一认为是必死无疑因此他绝食，什么他也不吃了。到了晚上，义军的头领开始审问他，他被推推拥拥带入一间空房，两旁是灯笼火把。他一看，这义军跟那花儿乞丐差不多，穿什么的都有，手里刀枪明亮。桌子后面坐着3个头领，正中央这主黑面大汉，长得仪表堂堂，浓眉阔目。上垂手这个
红脸儿，稍微有点胖，肚囊甜甜着。下垂手白脸儿，这人长得也是剑眉虎目，两旁有好几十人。马新一心头一凉，完了，落到他们手里的不定怎么收拾我呢。我对皇上一颗忠心，你们随便吧，这才叫舍得一身剐，因此他也立而不跪。正中央这个黑脸的看了看他，把桌子一拍，狗官，我听说了，你姓马叫马新一呀，你专门跟我们起义军作对，是不是？我们的义军死在你手下不在少数啊！今天被我们活捉，此乃天意，外边油锅都治好了，一会儿把你插挑油锅，你怕也不怕？哈哈哈哈！随便吧，既来之则安之，你们有本事就施展，本官这100多斤交给你们了。那红脸的胖子一听，啪把桌子一拍，你还敢放肆，来把他推出去，扔油锅里头。其实吓唬他，哪来的油锅呀？马新一认为这完了呢，哪知推出去啊，没收拾他，把他塞进一间空房，有桌子有板凳，到这里边把绳还给他松开了，你坐这等着，一会儿收拾你。其他的人退出去了，马新一这心里是七上八下呀，心说他们搞什么名堂，怎么不把我处决，在我身上打的什么主意呢？他是胡思乱想。大概有一顿饭那么大的时间，门一开，审问他那仨头领是鱼贯而入，为首的黑脸的，后边跟着红脸的白脸的，仨人进屋把门关上了。就见那黑脸的在马新一对面坐下，那两个人站在两旁。甭问这黑脸的是主宰呀，属他官大了。就见这个主上下打量打量马新一，马大人，你受惊了。首先我来个自我介绍，我是捻军的小头领，姓张，我叫张文祥。这位是我磕头的好兄弟，叫曹二虎，就是那红脸的。他又用手一指那白脸的，这位是我的好朋友结拜的兄弟老三，叫石锦彪。马新一句话没说，眨巴着眼睛静静的听着，警惕性十足。就见张文祥接着说，马大人，知道为什么没收拾你吗？本官不知。实底交给你们吧，我们干够了，不想干捻军这个勾当了。这算个什么事儿啊？我们就为了吃口饱饭，能够安居乐业，没办法加入了捻军。邪不能侵正啊，迟早也得失败。因此我们打算弃暗投明，怎奈没有门路。听说马大人为官清廉，你是当今的才子，今天你被祸遭擒呢，这是缘分。马大人，我们准备把你给放了，交换的条件是请你回去跟上峰，就是比你官大的，转达我们的心意，我们愿意起义投诚，改邪归正，不知道官府是否接纳我们。壮士，你说的是真的？上有天，下有地，离地三尺有神仙，口不应心，千刀万剐。好，马新一这回来了精神了，死不了了。顿时那脸上乐得也开了花了，拉着张文祥的手，
义士啊，这就对了。古往今来，邪不侵正啊，一点不假呀。远的不说，黄巢李闯如何呀？哎，那不也造反吗？李自成还了得吗？以失败告终，是不是呢？因为是邪，朝廷就是正。看来义士眼光很远，愿意这么做，这是光明大道一条。只要把我放了回去，我见着巡抚，见着总督，我一定多加美言。你们放心，我马新一说话算数，肯定让你们弃暗投明。马大人，拜托了，一会儿就放您走。不光我们3个人，我们手下还有帮弟兄，跟我们想的都是一样啊。一共加起来，我们大概有300人挂零，全欢迎，有一个算一个，都是义士。好。哎呀，不过马大人呐，画龙画虎难画骨，知人知面不知心呐。咱们素无往来，怎么叫我相信你说的是实话呢？马新吉说这么办，如果3位不嫌弃的话，咱磕头拜把子，你看怎么样？你们3位是义士，我非常敬重你们，我马新吉跟你们磕头，这没说的。当真？那当然了，准备香案，马上就磕头。好嘞，就在这空房把香案准备好了，4个人镜面洗手，分香再拜，口盟，成为生死8兄弟。一论岁数，马新吉是大哥，张文祥是老2，曹二虎是老3，石锦标是老4。磕完头了，大伙拜见大哥，大伙又祝贺。当夜晚间，他们就把马新吉给放了，假装说俘虏逃走了，故弄玄虚。那么马新吉一走，这仨人就等候佳音。马新吉果然说话算数。回到安徽之后，首先找到布政使，找到总兵，找到巡抚，把张文祥他们的意思如实的做了禀报。当时呢，这些当官的也惧怕太平军，也惧怕捻军，采取一切手段，收买呀、招安呐、挑拨离间、分化瓦解呀。那么有人主动投诚，拉300多人过来，这是好事儿。因此表彰了马新贻，说你会做工作，这事儿就定妥了。漂良辰宅吉日，就在那年的冬天，接着张文祥，接着曹二虎、石锦标3个人算正式投诚起义。清政府也是啊，对待他们好，也给那些义军看嘛，是不是？因此把这些人全交给马新贻统领。马新贻把他们编成2个营，都是山字营、1营、2营。马新贻是总统领，张文祥3人是副总统领。打这之后，他们调转枪头跟义军干仗，归顺了朝廷了。张文祥可是个干茬子，为了效忠朝廷，真玩了命了。这哥4个吊着膀子，杀了无数的义军，立了无数的功劳啊！最后太平军失败了，捻军也失败了。您看过电视连续剧《太平天国》，咱也说过评书叫《百年风云》。洪天王洪秀全病死在南京，就他们说那个天津。李秀成被祸遭擒，太平天国彻底瓦解，捻军也跟太平军差不多少。哎呀，清政府是热烈祝贺呀，表彰这些立功人员。马新贻立了功了，
因此不仅官复了原职，高高的升任了安徽布政使啊。一省的布政使掌握行政大权的官可不小啊。马新贻春风得意，住进衙门里头养尊处优，美得要命。那么张文祥他们呢，跟随着马新贻也进了省城，也住进布政使衙门，只是一样，现在不算什么副总统领了。战争年月有这番号，现在裁撤把山字营给注销了，弟兄们给遣散了，就剩下他们哥仨，又不是官又没什么权利，就在这儿听吃听喝，听马新贻的调遣。倒也清闲自在，吃喝不愁。过了些日子清闲生活，突然有一天曹二虎找着张文祥了。我二哥有点事儿，我跟您商议。说吧兄弟，什么事儿？你说咱们那些年天天是血雨腥风，在刀尖上过日子，没想到现在太平了。咱们过上好日子，你说一天多好，一日三餐珍馐美味，什么事儿都没有了，咱享着福了。我想起你弟妹来了，你说你弟妹在家倚门而望啊，战争年月讲不了了，带着他是累赘，现在太平了，我打算把你弟妹接来，住进布政使衙门，也让他享享福。二哥，你的意思呢？老三呐，没有外人哥哥掏心窝子说句话，我看你最好别把家眷接来。为啥？老三呐，难道你没察觉出来吗？现在咱大哥马新贻跟过去不一样了，在战争年月咱们四个人形影不离，多苦也在一起。现在人家荣升布政使，官越做越大呀，我怎么察觉着字里行间举手投足跟过去不一样了，对咱哥仨十分的冷落，但能不接触就不接触，但能不见面就不见面，甚至但能不说话就不说话。你没察觉出来是吗？不一定吧，咱大哥不是那个人呢。另外你讲话了，大哥官当大了，应酬的事儿太多，拿咱也不当外人了。张文祥点了点头，但愿我多虑。总之呢，我说看看再说，家属最好别接来。二哥呀，我太想你弟妹了，把他接来吧，好往那住些日子，不好再打发他走，你看怎么样？张文祥也不好说旁的。老二这么一说不要紧，石锦彪也想起来了。石锦彪说要那么的，我把媳妇儿也接来，是不是呢？他们在一起也热闹。张文祥一看阻止不了了，也就同意了。过了没有许久，曹二虎、石锦彪媳妇儿全接来了。那么住下之后，首先得拜会大哥大嫂啊，那是亲人呐，出于礼节也得拜会拜会。派人到里边通报去了，马新贻抽了个时间跟夫人在内堂接见，这事儿就发生在这上面了。马新贻没想到曹二虎把老婆领进来拜见大哥大嫂，马新贻一看，哎呀，为之一惊。没想到曹二虎长得像个草包似的，小老婆真讨人喜欢，还这小媳妇长得这个标致。马新贻心说，我贵为布政使，我身边的女人不在少数，什么样花枝招展的女人我没会过，但是没有这小女子标致。
农家妇人怎么能这么漂亮呢？他就在上面坐着，就胡思乱想，因此眉飞色舞，款待的十分热情。问呐，那么老三老四，您把家眷都接来了，缺什么少什么，只管打招呼，别亏待了两位弟妹。大嫂也说是啊，每人给拿100两银子，缺什么少什么就买点，尽管打招呼。就这么他们住下了，这哥几个还挺高兴。一看张文祥是多虑了，大哥大嫂这不挺好吗？你想事想得多周全呢。他们哪知道马新迪暗打算盘。有时候曹二虎、石锦彪因为公务被马新迪派走了，这马新迪必定请两位弟妹吃饭，什么好给吃什么，什么好给喝什么。没事到房中唠唠嗑，谈谈心，没事送对镯子，送耳环，送金钗，送布料，送绸缎，小恩小惠不断呢。而且在谈话之中是眉目传情，百般挑逗。这两个女人哪见过这个呀？一个害怕马新迪的势力，另外一个架不住金银财宝的诱惑。时间长了，三个人是勾搭成奸。你说世界上的事上哪儿看去？曹二虎、石锦彪的老婆全跟了马新迪。这马新迪是左拥右抱，心满意足啊，有道是奸情出人命啊。往后他见着曹二虎、石锦彪，瞅着就别扭，必欲除之而后快，但是没有这机会。您别忘了这句话，没有不透风的墙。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呀。首先知道这个事儿的张文祥，张文祥没有家眷，就光棍一个人。张文祥就听见风言风语的，后来了解朋友，知道有这么回事了。哎呀，张文祥急得直跺脚啊！怎么出此逆事？马新迪，你不是个人！既然咱磕了头了，对天盟了誓了，跟一奶同胞没有什么区别。你人面兽心，做此禽兽之事，是猪狗不如。你说怎么办？跟两个兄弟说是不说？不说，将来必酿成大祸；说，他俩怎么下台呀？反过来调过去一琢磨，还得说，我有这个责任和义务。单说这天，张文祥请这哥俩吃饭，看看身边无人，压低声音，张文祥把所知的事跟哥俩说了。不说则可，这一说，两个人闻听真是五雷轰顶。